你想不想在龙口海边拥有一套62.5平米1楼带花园的房子？只要20出头个 W， 那么小区门口呢就可以实现海鲜烧烤、沙滩、啤酒卤串、上学、就业、医疗、出海钓船、坐船到桑岛区1日游。这样的房子让您心动了吗？到咱小区里边了哈，咱家门口呢也有这个免费的停车位。最关键是，你看紧靠小区的一个北门，出门就是大海，小区鸟语花香的，而且还有好多的黑松。这个黑松啊，释放负氧离子，这个环境空气也非常好。你家看风了。哎呀妈呀，这个花园是多长时间没人打理了？杂草丛生的。每次看1楼带花园的房子都是从栏杆往里跳。这个花园还不小呢，有35平方大，感觉特别的大。这个房子呢哈，位于纯一线海景房小区，五海阁小区1楼带花园，62.5平米。但是呢，这个户型特别好，经典的 H 户型，卫生间还有窗户，带你们一起看看哈。进门放鞋柜哈，下面放鞋，然后往里走，这边是咱家厨房。咱家厨房呢是一个 L 造型，炒菜啊、洗菜，上柜下柜都有。这边还可以当操作台嘛。看一下咱们家这个北卧室，咱家这个北卧室啊比较窄哈，所以说呢，这个房间必须做榻榻米炕，节省空间嘛，增加空间利用率。然后衣柜、书架、电脑桌，那么这么样呢，一个小小的北卧室呢就能更好的利用起来。好，这边是卫生间。卫生间带窗户啊，洗脸啊，上厕所。这边呢可以洗澡，洗衣机的话可以放在这个位置。这个卫生间空间啊还是蛮大的哈。那么这个地方呢可以放一个小餐桌，吃饭在这儿吃饭。客厅，好，看看咱们家这个主卧室。咱家这个主卧室呢也是非常宽敞的哈，这边可以放一张大床，而且呢这个墙呢，因为它是一个没有砖砌的墙，所以说做的这种衣柜。这边可以放衣服，然后往这边来呢就是电视背景墙。好，身后这个地方呢可以放沙发，放一圈沙发茶几。那么咱家客厅呢哈，连接花园的这个推拉门呢，先祖时光建议啊，咱就把它拆了，这样的话能显得咱这个客厅呢就更加宽敞了。我们可以把这外边封上，62平米的房子，但是我们把这个推拉门改了以后呢，就能看上去就有70多平米。好，这个房子呢，贤主时光啊，就给大家分享完毕了哈。62.5平米2居室的房子，户型非常的经典。喜欢这个房子，喜欢贤主时光视频的，给贤主时光点赞、评论、关注加转发，点赞长按，感谢大家的一路观看和陪伴，拜拜。